海图板、木纹板，甚至镀锌板折弯。折弯中心有一个天然的优势，它的折弯不是通过折刀把板材压入 V 槽，这样就不会产生对板材表面的挤压和擦伤。视频里的折弯过程，我们可以看到木纹面是朝向毛刷板的，而且折刀所接触的也是木纹面。从最终的成品我们可以看出，毛刷板和折弯过程对木纹都没有损伤。我们的客户佛山科朗货架长期使用盛通折弯中心生产货架扣板，效率很高。我们看一下折弯中心的折刀刀头，这种圆形的刀头结构和杠杆式的折弯原理，是我们折弯中心对板材友好的原因。